Hello， 地铁逃生世界的朋友们，你们好啊！初次见面，请先允许我做个自我介绍。我叫雨果·弗兰肯斯坦。当然了，这个名字太长了，我一点都不喜欢。我更喜欢大家叫我 Dr. H。当你们看到这段录像的时候，应该也收到我送给你们的礼物了吧？怎么样，还喜欢吗？这只是我实验的失败品，后续还会有更多礼物送达的，希望你们喜欢。当然了，在不久的将来我们会见面的，不过这一切的前提是你们能撑到那个时候。如果这些失败品你们都没有办法对付的话，那就太令人失望了。希望你们能给我带来更多的惊喜，这样才有意思。你们肯定也很好奇我的目的是什么。听说你们那个世界有很多的紫锈资源，然而你们却不知道怎么利用，这也太暴殄天物，太浪费了。我就是为了紫锈而来，也只有在我手里，紫锈才能发挥最大的作用。现在的人类太弱小了，我要创造一个新世界。快加入这场疯狂的进化吧，成为新人类。